恶毒母亲为了女儿能练好芭蕾，竟将女儿的嘴打出了血后，还使劲踩住女儿的腰部，硬生生的把女儿的脊椎踩断。见女儿瘫倒在地后，母亲却没有一丝心疼，而是一脸冷漠的看着女儿。原来女人本是一名舞蹈老师，并且已经活了几百岁了，而她对待学生们也是非常的苛刻，不允许学生的动作有一点不规范。这天她正在上课时，一个学生的动作一直不标准，女人一气之下就将学生撵出了教室。可是没一会就听见了一声惨叫，女人预感到不妙，就将其余的学生赶回了家，随后就急忙跑出教室查看。不出意外，女儿居然喝了学生的血。原来他们一家都是吸血鬼，但是母亲曾严厉警告过女儿不许喝学生的血。被母亲训斥后，女孩气得跑出了卧室，母亲却声嘶力竭地告诉女儿不准走出屋子。可叛逆期的女孩根本就不听母亲的话，径直打开了门走了出去。而女孩从来没有见过白天的世界，出来后的她对一切都是那么的新鲜。可是没一会儿，不能见阳光的女孩就倒在了地上，随后身体慢慢的漂浮了起来。可下一秒，女孩的身体就开始溃烂。母亲看到这一幕，气急败坏，立马上前抱住了女儿。为了防止女孩再次不听自己的劝诫，母亲就将女孩进行了改造，给女孩换上了机械心，并把女儿的双眼缝住，最后把女儿打造成了一个机械木偶。小姐妹撕开女孩的裤子，摆正女孩的脑袋，再将她的双腿掰开，制造女孩被奸杀的假象。而这一切却被女孩的室友发现了。原来就在刚刚，女孩正在睡觉，几名黑衣人就爬上了女孩的床，将棒球塞进了女孩的嘴巴里，随后又将女孩的嘴用胶带封住，接着用麻绳将女孩的四肢捆绑住，一切都是如此的行云流水。最后将女孩装进准备好的汽车后备箱。而当黑衣人摘下面具后，竟是3个花样美少女，而她们却是女孩的闺蜜。她们这样做只是为了整蛊女孩。当她们停下车，拿出照相机要拍下女孩的窘状时，打开的瞬间，几人傻了眼。 Oh my god！ 女孩此时已经失去生命，原来是棒球堵住了女孩的呼吸道，使女孩无法呼吸。闺蜜们见状瞬间慌了，可是为了能逃脱法律的制裁，她们将女孩再次抬回到了家中，制造出了女孩被奸杀的案发现场。本以为做的天衣无缝，却被女孩的室友发现了，她们紧跟其后就向室友追去，在将室友拦截住后，闺蜜们提出了十分诱人的条件，那就是让室友成为她们的闺蜜，并且将她打造成和她们一样的美女。可是很快女孩的父母就回到了家，立马叫来了帽子叔叔。根据重重的调查，3个闺蜜最终没有逃脱法律的制裁。这是泰国最恐怖的养鬼巫术，巫师需要先将木偶的头发剪掉，然后把身体浸泡在特殊的黑水中，让木偶从里到外都均匀地沾染上黑水。随后巫师在木偶的全身写满咒语，接着拿起小刀在木偶的背上划开一个洞，再将一具怨气十足的婴儿骸骨塞了进去，用发线把背部缝合。就这样，木偶与婴儿的灵魂彻底融为了一体。紧接着巫师用锤子敲打女人的后背，直到后背流出大量的番茄汁，这才算与木偶签订了契约。只要契约签订成功，木偶就会终身听取主人的命令。等所有仪式完成后，女人就迫不及待地想要验证效果。只见她拿出一张仇人的照片，放在木偶的身前，接着划破自己的手指，让番茄汁滴入黑水中，然后让香火沾取黑水，将所有的黑水全部甩在木偶的身上。女人用番茄汁为食供养木偶。做完这一切，她虔诚地祈求木偶，让木偶帮自己复仇。祈求完木偶以后，女人立马拿出一只小鸟，她一刀斩下小鸟的脑袋，祭奠给了木偶。从此一个恐怖的契约就这样缔结了。然而照片上的男人马上就发生了诡异的事，他突然感到头部昏昏沉沉的，于是男人赶紧用冷水洗一把脸，试图让脑子清醒一下。结果刚抬头，男人就发现七窍在流番茄汁。等男人再次出现镜头里，他不知何时已经变成了一具尸体。男人的死状非常惨，身体中的番茄汁全部被放光了。女人得知这个消息后，眼神有些慌张，因为她知道是木偶为自己复仇的，心想自己养的木偶这么厉害。女人又拿来2张照片，同样放在木偶身前，她准备让木偶找这2人复仇。当初这2个男人就是哄骗自己和闺蜜，喝下放有迷幻药的酒。这2个男人不仅侵犯了自己和闺蜜，还录下了不雅视频，并且还威胁2人成为富人的玩物。闺蜜因为不愿意服从，拒绝了男人。谁知隔天闺蜜就遭到了迫害，最后闺蜜承受不住压力割腕自杀了。想到这里，女人的眼里充满了恨意，她恨不得让木偶马上将他们生吞活剥。为了复仇，女人继续用自己的番茄汁饲养木偶，她疯狂地挥舞着手中的香火。很快那2个男人就出事了，和最早死亡的男人一样，都是全身的番茄汁通通流光死亡的。至此，女人所有的仇人都死光了，她把这一切都归功于木偶娃娃。殊不知女人以后也要为这2件事付出惨痛的代价。胖子突然觉得鼻子里有什么东西，将东西拔出来一看，居然是一只食人虫。他害怕的将虫子扔到了地上，疯狂踩踏，直至将虫子踩成了肉泥。可就在这时，他又感觉到脸上好像有什么东西在游走，他赶忙凑近镜子查看，这一看瞬间将胖子吓傻，脸上居然有无数只虫子，它们游走着吸食胖子的脂肪。没一会的功夫，胖子就渐渐变瘦。仅仅几秒钟的时间，他就变成了一具骷髅。他倒在地上想要求救，可是当手刚碰到手柄就无力的坠下。与此同时，保安刚进入电梯，电梯就发生了异常，那电梯不断的上下起伏。他惊慌失措的想要逃离，却为时已晚。
成千上万只的食人虫就从通风管道爬了进来，开始不断的掉落在保安的身上。随着食人虫不断的涌进，保安刹那间就成为了骷髅。而此时食人虫已经泛滥成灾，正在快速的向岛国进军。他们从马桶内涌出，从水池涌出，渐渐就争霸了整个小岛。他们势必要将所有岛国人吃干抹净。这天，医生从一个男孩的鼻子里夹出了一个警察玩具，第二天是一个消防员玩具，第三天竟是一辆消防车玩具。这到底是熊孩子顽皮，还是遭到了霸凌呢？家长非常焦急地和医生诉说着。医生看着操作台上的玩具，觉得事情可能没有那么简单。医生想证实自己的猜想，拿出了强力磁吸器，开机后对准一旁的剪刀，剪刀被毫不费力地吸了起来。很好，器材正常，于是就对准小男孩的鼻子，竟吸出来一只小猫玩具。原来小男孩鼻子里不小心塞进了一只小猫，而后面只是想让这些玩具去解救这只小猫。医生夸奖着小男孩，并向家长说，孩子的世界充满了无尽的好奇和探索，那是他们与生俱来的童真。有时站在孩子的角度看待问题，那答案会简单得多。这是一部极少人才能看懂的短片。只见左边的泥人吐出一支牙刷，右边的泥人就马上吐出一管牙膏，紧接着右边的泥人吐出一片面包，左边的泥人就贴心的吐出奶油帮他抹匀。但到后面两个泥人却互相伤害，最终变成了一滩烂泥巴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他们是一对关系很好泥人兄弟，左边的是哥哥，右边的是弟弟。只要一个人吐出东西，另一个总能吐出对方需要的东西，配合的极为默契。可随着时间流逝，弟弟渐渐长大，慢慢的他们不愿再花时间去理解彼此。弟弟吐出面包，哥哥却挤上了牙膏。弟弟以为哥哥只是弄错了就吐出牙刷，而哥哥却用铅笔刀把牙刷弄烂。弟弟生气了，所以在哥哥吐出皮鞋时，弟弟也会在皮鞋上涂抹奶油，让哥哥无法出门。就这样的他们开始互相埋怨对方，甚至直接摧毁对方的东西，谁也不肯做出让步，都认为自己的决定是对的。各种离谱的事情也在兄弟之间进行着，他们在互相伤害。就这样过了很久，兄弟俩的脸上都出现了裂痕，也没有缓解，这也使得矛盾进一步激化。他们甚至开始吐出同样的东西攻击对方。曾经的相互了解，现在变成了刺向对方的利刃。他们都能准确地知道对方的想法，来互相伤害，却不肯去真正了解对方的真实意图，只觉得是在找自己麻烦，不想改变，直到双方都变成了烂泥巴才结束这场战斗。其实不管是兄弟、朋友还是恋人，都需要互相包容理解，才能把关系长久地维持下去。男人自从下了飞机，整个人就跟高压水枪一样疯狂吐口水。更诡异的是，男人所乘坐的飞机居然神不知鬼不觉地在空中飞了整整5年。然而机舱里的乘客对此却一概不知，他们都还认为飞机还是3个小时的普通航行。乘客的家人都慢慢接受他们已经遭遇到不测的事实。这时机长突然联系地面请求降落，地面的工作人员听到是414航班请求降落，他们还以为有人故意开的玩笑，但在他们反复确认机长的姓名和航班的信息准确无误后，地面这才批准飞机降落。不过飞机却降落在一个偏僻的备用机场。当所有乘客刚走下飞机，大量的警察和记者立马将他们围住。乘客们见此情景，个个感到慌张不已，心想不就是坐个飞机回家，怎么感觉像是他们做了什么坏事？这时一个黑哥探长站出来表示， The problem, ladies and gentlemen, is your plane departed Montego Bay, Jamaica on April 7, 2013. Today is November 4th, 2018. I've been missing, presumed dead for 5.5 years. 乘客听完黑哥讲的瞬间安静起来，因为对于他们来说，飞机仅仅行驶了3小时，怎么就莫名的过去了5年？于是为了弄清飞机行驶情况，黑哥把飞机上的所有乘客扣下了解事情。从乘客的口中，黑哥得知飞机行驶的过程中遇到了一股强气流，但经过一阵剧烈的颠簸后，飞机又开始正常行驶。黑哥立马派人对飞机上所有的物品进行了检查，可始终没有发现有什么异常。没办法，黑哥只好先解除乘客的拘留。乘客的家人见到亲人再次出现，他们喜极而泣，相互拥抱。5年的时间里，除了这些乘客，任何事物都发生了巨大的改变。等所有的乘客都离开机场后，当地专门调查诡异事件的调查组介入了调查。他们要查清楚，为什么飞机明明消失了5年，再次出现时乘客都毫无变化。经过调查组的各种调查，发现飞机没有任何异样，最后只好把这件事归为了灵异事件。一颗诡异的石头从天空落下，毫无阻力地穿过玻璃飞到医院的走廊上。等到护士发现，小石头已经变成了一个巨大的金色巨蛋。小护士不但没有逃跑，还向前靠近，想要用手去触摸。金色巨蛋打开外壳，像在欢迎着他一样，散发着诡异的紫光，慢慢的从底部伸出一根触手。等小护士看的情况不对，想要逃跑时，已经晚了。无数根触手飞出，直接插进人们的后脖中。众人见状也是四散而逃，可谁也没有真正的逃脱。一位医生以为只要躲进衣橱就能逃过一劫，可这触手虽然没有眼睛，但还是凭借着对脖子的执念找到了他。不断有人遭受着伤害，只有睡着的大壮免遭毒手。难道睡觉就可以了吗？可惜大壮在这时醒来，看到旁边发生这诡异的一幕，还没反应过来就成为触手新的目标。触手快速侵蚀着大脑，大壮也很快就被控制，眼睛冒出金色的光。医院已经彻底沦陷。不出意外，帅气的救世主这时帅气的登场，
只见他慢悠悠地走上楼梯，说了一串咒语，所有的触手都放开了人们，回到了大金蛋中，变回成一颗普通的小石头，而得救的人们也恢复了原状，像什么也没发生一样，继续着刚才的事情。这个男人好像有什么大病，竟然把锋利的鱼钩放进嘴巴里吃了下去，直到鱼钩把心肝脾肺全部勾住才停下。接着男人又开始使劲拽鱼线，即使手掌被鱼线拉扯到充血，男人也没有松手，继续拼劲拉扯。没多久他的眼睛就爆出了红血丝，而男人手上的力气不仅没减小，反而更加用力。到最后男人直接口吐番茄汁，好像鱼钩在肚子里吊住了什么东西，瞬间大量的番茄汁从男人的嘴里涌出，又痛又爽的感觉让男人大声尖叫，惨叫声引起了女友的注意。女友一看男人这样，并没有感到特别惊讶，反而看着像男人经常干这种奇葩事情。就在这时，女友通过窗口发现不远处的海警正驾驶小船朝着他们过来。女友见状赶紧拉上窗帘，下一秒海警便开门进入到船舱，而刚刚还口吐番茄汁的男人却消失不见了，只剩下女友一人跪在地上打扫卫生。海警进到船舱检查时，无意间踩到一根鱼线，这让藏身海里的男人直接吐了3斤番茄汁。然而海警在船舱并没有查出异常，于是扭头离开了。女友等海警走远后，他赶紧打开船舱的马桶，然后拿出鱼竿快速转动，把男人从海里吊上来。但从海里上来的男人像条咸鱼一样不死不活。女友见状赶紧对男人进行人工呼吸，经过他的不懈努力，男人竟从死亡线上活了过来。可此时鱼钩依旧卡在男人的喉咙处，于是女友无奈地用大牙签卡在男人的嘴巴里，用钳子一颗一颗把鱼钩夹出来，男人这才恢复了正常呼吸。他紧紧地握住女友的小手，感谢救命之恩。那么大家觉得男人为什么会吞鱼钩呢？